这是致远316朋友的帖子啊，他说呢，他们曾是中国半导体行业最为豪华的六人团队，号称国内最强芯片组合，曾誓言改变我们的芯片受制于人的状况。他们是紫光集团联席总裁刁石晶。华蕊投资总裁陆军，紫光集团董事长赵伟国，国家集成电路产业投资基金总裁丁文武，紫光集团总裁张亚东，紫光集团联席总裁祁连。今年这六个人全都进去了，累计涉案金额3400亿。那个举国之力的万亿芯片大基金就这样被挥霍了。看到这里，你知道芯片为啥受制于人了吧？怎么样的政府才能如此轻松地被骗几千亿？因为现在凡事都是一个人说了算，才有如此的结果。核酸的问题，啊，方舱的问题。他们花的钱也是这样，都是一个人亲自抓，业余的领导专业，看似花了很多钱，实际上都打了水漂，顺手把很多好企业都逼死。他们后面的事儿呢，我没有给你们录收进来。我现在给你们收进来啊，他们后面的字写着呢，是以梦想改变世界。他们确实是改变世界了，用他们的梦想，用他们的下半身，用他们的捞钱的梦想，是改变世界了。这个毫无问题呀，都被改变了。